面对到这个美国不断的一下制裁这个，一下又说啊什么这个外交上面要围堵的这些方式哦，现在中国大陆有一个最新的应对方式，7月1号即将要实行的是对外关系法哦。那王毅就讲了，这个是涉外法治体系建设的一个重要里程碑，因为这个对外关系哦，他说是新中国成立以来首部集中阐述中国对外工作的大政方针哦。那原则、立场、制度这些体系哦，是现在目前面临到这个世界100年未有的大变局。那全面的依法治来纳入这个4个全面的战略，然后来布局、统筹推进哦。所以现在制定这个对外的关系法，就是以这个法律的形式来贯彻习近平外交思想的一个重大成果。因为当前呢，这个中国的发展进入到不确定而且难料的因素增多的时期，也就是说，美国不断的在那边一下制裁这个，一下围堵那个，一下又禁止这个，所以呢，现在这些都是不确定的因素啊，让美国说变脸就变脸啊，所以必须要敢于和善于斗争，包括善用法治武器哦。所以明摆着，现在中国大陆啊，直球对决，这个美国你要一直来这个对我制裁哦，我现在有一个对外关系法要做一些回应，都依法有据啊。那所以我们看到这个王毅同时之间，他也跟这个联合国的官员哦会晤了，他就说，中方支持联合国在国际事务发挥作用，也就是说，不是国际上面由美国来定调，而是由联合国来发挥这样的一个作用哦。那所以他要倡导的是和践行的是多边主义，而不是说美国就是老大哥，美国就是全球的这个规律或者是这个法定的这个等于说美国说的算啊，再也不是这个样子。所以这一套这个系统下来的话，中方搬出了这个新法，让美国现在是要准备怎么接招呢？那我们看看这个3巴掌打在谁的脸上，一巴掌打在这个布林肯，另外一巴掌打在这个叶伦还有奥斯汀哦。怎么说呢？现在布林肯在讲美国将会继续做一些中国不喜欢的事，说中方不喜欢的话，那美国还同时要寻求跟中国和平共处啊。你自己不是很错乱吗？我要惹你讨厌，然后我还要跟你和平当朋友，所以他觉得人家讲起来莫名其妙。毛宁就回应他，就说我们对于布林肯有关言论直接就表示了不满哦。美国你讲这些话做的这些事违反国际关系的基本准则，中方理所当然应该坚决反对哦。不要看你在那边翻来覆去啊，就是反反复复，谁要陪你玩呢？那叶伦的讲法现在目前呢，希望能够消除一些误解啊，盼跟这个中国大陆重建联系啊。可是呢，另一方面又在讲说美国跟荷兰接连出击哦，要限制像特定的这种中国晶圆厂出口的设备。所以我们看到这个中国驻美大使谢峰他说，工商业啊要作为中美关系负责任的这个利益攸关方哦，中国的新征程将会带来新发展，然后也会创造一些新的机遇啊，就等于说我不甩你这个叶伦啊，我现在是要跟这个业界这个民间来做交流。那再来这个军事上面，美方希望重启这些高层的军事对话，那中国大陆的外交官就开条件啦。这个刘鹏宇讲到说，拜登政府想要在中美部队之间进行高层沟通，很简单啊，你必须要解除对于陆方的限制，也就是说李尚福你们之前的制裁就要赶快解除了嘛。可是你看美国现在还在搞什么，又在讲间谍气球啊，弄了半天结果发现是美国的技术啊，美国的技术在监视美国，他们讲说不是哦，那也是跟你中方有关哦，那是你中国用了我们美国的技术哦，又来采集图片。那五角大厦又跳出来说，好险啊，这些资料还没有传回中国大陆，这件事情还要继续在炒作。所以你看看今天这个我们看到香港的媒体讲，北京对于华盛顿递橄榄枝已经不抱幻想，因为你橄榄枝后面是一把刀啊。那再来美国，你现在看起来打不赢又输不起哦，所以美国就变得这样很跳针哦。你总是在我们节目上面看到，一下要去，一下制裁你，一下要跟你友好，一下要反华，然后一下又说全面的围堵，就让大家觉得说你像一个大国嘛，你有大国的格局在嘛。那再来我们看一下，欧洲现在也不甩美国，现在转向中国大陆市场，在关键的峰会上，欧盟的夏季峰会在
比利时正在举行当中。所以呢，政客新闻网的这个欧洲版就想说，别惹恼中国。那欧盟现在正在缓和跟北京的争端哦，那他们一些领导人预计在这个对华的政策上面都要采取降温的措施哦，跟这个中国这个经济大国保持接触。泰晤士报也提到说，现在欧盟的峰会也会确认与美国不一样的对华政策哦，所以他们现在开始要重新的确认欧盟对华统一的立场。那看起来这个对于北京会采取多方面的战略，可能就局部的就说某一项的限制，但是它不会美国说一，欧洲也跟着说一啊。那我们看看西班牙一些新闻人在讲说，他们现在西方令人厌烦的反华讯息战几乎已经耗掉了他的这个新闻职业理想，大部分的西方记者都已经很难跳出抹黑中国的套路。那德国的人士也在讲说，现在脱钩论应该要被扫进历史的这个垃圾堆里面。澳门的邮报提到了，这个就是这个德国籍的这个主编就讲这句话的人，他讲说美国现在炮制了这个脱钩论的，那现在已经毒害了西方跟中国大陆的关系应该彻底的被扫除掉。所以现在欧洲越来越多人已经不想跟着美国一起在那边抗中，然后保他们自己，保美国啊。那我们先来问一下两个。我觉得中国大陆会推那个对外关系法就觉得美国反反复复了比如说布林肯才刚离开中国大陆，那隔天我们就看到美国的海警船又进入台湾海峡嘛，对不对？然后拜登指称习近平是独裁者嘛，对不对然后又看到美国要对中国的人工智能公司私募基金不得投资嘛，对不对？然后今天又传出美国跟荷兰对那个半导体的制程设备要做禁售嘛？对，通通都没有停那我不知道你布林肯去中国大陆干什么？你去中国大陆不就是希望能够增加合作的可能性吗？对啊，不然你去干嘛？而且我列出这4项都是布林肯离开中国之后发生的事情差不多1个礼拜内就发生这么多事情然后拜登也无意收回他说独裁者然后布林肯也呼应说拜登讲的没有错，就这样整个氛围就是这样。然后叶伦又在那边叫了，说哎呀我要去中国我要见何立峰目前整个氛围就是这样嘛，乱七八糟。所以中国大陆当然没空跟你玩这些嘛，所以这个法坦白讲我也有点意外了，因为很少国家会这样做了，就是把它建国以来的外交的主要的准则通通都把它收进这个法里面而且是人大通过的法就表示说这不是一个什么习近平或者秦刚王毅不是因个人而变的，这个就是根本大法，除非人大再来修那事实上中国大陆一旦通过这种法，事实上变的几率非常低了比如说他把和平共处5原则纳入了然后那3个倡议啦，安全、发展、文明3大倡议都纳入了一带一路也写进去了，坚持对外改革开放也写进去了，一个中国也写进去了然后那个基于联合国嘛然后国际法嘛联合国宪章嘛来处理国际的事务，还有坚持多边组织，通通都写进去了所以我觉得他大概就是已经不去甩反反复复的美国了他要的就是我就是写在这里面，我就是要这样做外交。那你如果认为你可以认同这样的原则那我们就来谈实际的事情就大家一起共赢嘛，共利嘛，一起往前走嘛，那不要那边玩政治啦。对，他实在是烦不胜烦所以我觉得这个就是做事情的方法啦。你就看到，因为我们也在观察美国对外政策到底是要干嘛。坦白讲，连我都搞不清楚美国到底要干嘛了。应该是说我搞不清楚拜登到底要干嘛了那这个就是美国的问题了，因为拜登就是一个始终拿不定主意、犹豫不决，然后一下东一下西的一个领导人嘛。对啊。坦白讲，川普还比较一致啦，知道川普要干嘛。我现在真的搞不清楚拜登要干嘛。我只是感觉到，我知道布林肯回美国受到很大压力，共和党觉得他太弱那觉得布林肯非常无能你既然去中国大陆忍辱负重了半天听习近平训话半个小时，竟然连军方恢复对话交流你都拿不到，
所以我是觉得他是选举的压力啦，所以又转到强硬的调子这样。好，赖老师，这部法律不能小看哈，中国大陆的对外关系法哈不能小看。7月1号就是明天马上要实施了。其实我比较看重的是第6条跟第8条。第6条跟第8条里面有规范，就是说，所有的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公民、企业、组织，也包括机关、学校、团体、地方政府、中央政府，还有政府的各个部门。再强调，包括所有的企业，还有公民，还有公民哦，再强调这一点。那也就任何一个国家，只要他去侵犯到中国的国家的主权，还有国家的这个荣誉、尊严、利益啊等等，那每一个国家的对外的行为，所有的人都必须要有责任，也有义务要维护国家的主权、安全、荣誉、尊严、利益等5项。那各位，这个难道不也就是在提醒？例如说，您记不记得刚开始川普要发动对中国大陆的贸易战，那时候正要发动，开始提高关税，一直提，中国开始跟他对抗，这是国与国之间的外交关系了。那大陆有一个很大的企业的一个老板啊，突然间就跑去美国，然后去这个见了川普，到白宫去，然后说：“哎呀，我要提供给你多少就业机会。”那类似这种行为，也就是说有损害中国的国家利益，有损害中国的国家尊严跟荣誉，还有国家安全的，那这些以后都要处罚，法律上规范了。所以如果荷兰假设有一天荷兰啊，他今天说啊，我光刻机不卖你中国大陆了，啊，7月1号开始哦，不卖你中国大陆，然后大陆有一些厂商。假设啊，中国大陆现在要开始跟荷兰啊，要开始你今天是伤害到我的国家发展利益了，那我要开始跟你对抗啊。有一些厂商或是个人，然后跑去啊，这个说，哎，我愿意用高价的方法，然后用屈辱的方式伤害到国家的尊严利益，那这些人都要负法律刑责了。我觉得这个部分里面其实影响很大啊，也就是阻止汉奸，防止汉奸。也就是说，对于所有的各种汉奸都要惩罚了。我觉得这个是一种强烈的跟国外对抗，而且有法可以依据啊。这是一个非常强大的一个法律，也是一个力量。另外，我倒认为美国它到目前为止还脱离不了那个套路，就是一直采用极限施压。他认为这样子一定可以让中国大陆屈服，那最后那么让出利益来。我觉得这一点，美国这个算盘一定会落空。现在欧洲有越来越多的新闻人已经开始认识到，为什么一直盲目的反中？反中的目的到底在哪里？然后反中的原因在哪里？为何要这样做？我觉得越来越多人反思，这是一个好的现象。好，将军。对，我认为美国对中国大陆的极限施压效果会有限，因为它会有我认为会3个阶段呢。第一个是战略竞争，现在就是战略竞争期。战略竞争期完毕之后，会进入调试跟妥协，两方会妥协，因为大家彼此都需要。最后面的话会变成和平共处，中国大陆跟美国和平共处，会走上这个阶段。那现在自从乌克兰战争爆发之后，战略竞争期也就变得非常的明显。那我们可以知道，包含经济战、贸易战、金融战，也包含外交战，还包括了我们的这个海上跟空中遭遇的这种状况的处置等等。这些都是目前的在这战略这个竞争期。那中国大陆跟美国之间，双方都有彼此的需要啊。他们在2022年彼此双方的贸易6900亿美元。那这样子换叫双方需要市场那么大，6900亿互相，而且中国大陆当然是贸易顺差3800多亿那么多。大家都彼此需要，他需要他的市场，他需要他的产品，相互需要。所以我认为这些不管经济战或者是贸易战、金融战、智慧财产，也包含科技战这个是目前的这种白热化。但是我认为会因为彼此的需求，将来会走向一个我们讲的调试、互相的妥协，会变得互相退让。那有几个指标我们可以看出来啊，你包含的这些对话，布林肯到大陆上去就是这样子啊，他们就要对话。对话之中找到这些彼此的共识，都彼此相互需要，会造成往妥协的地方走，到最后变成和平共处。毕竟这中国大陆是崛起的一个国家，大国嘛，
美国知道他们一定会有压抑，等到压抑不住之后，那只有慢慢往妥协上面去走。那我们也知道，因为这个经济战也刻以中国大陆3000亿多美元的这个关税，中国大陆当然也回报嘛，刻1000亿美元的这个关税嘛，变成这个状况。所以这个状况我们来看呢，这个会持续下去，我认为会往妥协上面去走，不会一直白热化，一直保持这个高张度，因为大家彼此需要。另外我们讲脱钩论呢，我认为这个将来一定是没有办法通通对中国大陆这边做一个我们讲到做一个软围堵，因为比如说你法国、德国、南美洲的南方共同市场跟中国大陆贸易都是第一，为什么马克宏要去卖空中巴士？为什么这个肖兹要到中国大陆去访问？都是为了经济。那为了经济没办法脱钩，因为大家都需要赚钱，大家都回到经济的基本面去了，所以这方面我认为会走上缓解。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告之后马上回来。好，我们来继续看一下现在瓦格纳最新的状况哦。因为扎哈罗娃就讲说，这个瓦格纳的问题是由俄方自行处理，外界无需评论哦。连这个拉夫罗夫也出来讲了，美方有关不干涉俄国内政的言论既虚伪又狡猾，所以他们现在开始在定调，瓦格纳就是属于他们自己可以搞定的事情啊，也不用你们在那边指指点点哦。那这个塔斯社是讲到说，俄国的官员称，叛乱事件之前就已经得知瓦格纳集团不会继续参加特别军事行动了，所以感觉上面他们都是在掌控当中啦。那但是我们看到今天这个自由时报有提到了，就说是不是因为这个油水很丰厚啊，所以这个普京现在要着手来夺取瓦格纳全球帝国的控制权，所以现在看起来这个普京是有意就是要把这些瓦格纳的佣兵可能就是并入到他的这个正规军如果接受这些选择的话，那可以并入正规军，或者是缴出这些武器然后这个回归这个自己的这个老家去了。那再来我们看一下现在最新的一个空拍图显示出来，白俄罗斯这边军事基地出现了一些新的设施会不会真的是瓦格纳要在这边另起一个炉灶，或者是说在这边变成因为跟这个普京已经断掉了这个台面上面看起来他已经是跟普京闹翻了嘛，所以现在看起来在这边有一个新的这个设施，不知道未来还会不会继续称为瓦格纳，或者是说跟这个普京之间的连结是什么，现在也引发大家的好奇那可是人家的解读是说，普京现在成功的收编那现在是不是也趁机替这个瓦格纳打造一个基地反而是驻军在白俄，对于这个北约更有这个牵制力。那再来我们看看普京现在看起来这个事件之后很轻松自在的，还在广场上面跟民众交流，还跟小女孩友善的合影甚至在临走之前还送给民众一个飞吻，让大家感觉说他既然如果是兵变或者是什么要造反的话，他会这么淡定吗？感觉上面好像他都一切运筹帷幄都在掌控中那俄媒甚至还曝光说普京视察的时候手上还带着一个黑色的手提箱，那俄媒猜测这个手提箱就是有核按钮的手提箱那另外我们看一下，俄国常驻联合国代表就说，西方以援助基辅为背景一直在挑起这个核大国的冲突因为现在西方国家在这个军国主义的狂热之下，现在已经彻底的脱离了现实要特意挑起这样核大国之间的一个直接冲突所以他们觉得这个问题还是在于你们一直要怂恿这个乌克兰加入北约，然后还不断的在提供这些相关的援助才是现在这个战争迟迟没有办法平息的主要原因那可是对于乌克兰来说，他又是怎么看待美国的干涉呢？乌克兰的外长讲说，这个乌克兰现在看起来已经做好这个很坏的打算就是已经做好冲突会持续很多年的准备。但是现在对于美国的一些政治人物来说的话，乌克兰成为一个接下来他们大选的一个流量话题，或者是说一个政治红利的这个所在地吗？前副总统美国副总统彭斯突然去访问了这个泽伦斯基拜访乌克兰，让大家感觉我是感觉看起来很像这个接二连三很多政要突然来拜访蔡英文有一种这种即视感，因为现在变成一个打卡热点你要来选举的话，通通就是要来台湾，要去乌克兰，好像现在变成一个国际上面的一个规则了。所有的政客们想要有这个拍照打卡曝光的人，就要来这两个这个是算是
这个观光景点还是怎么样的？那我们看一下，连这个甘乃迪的侄子小罗伯特，他还讲说，美国在俄乌战争当中扮演的角色，对乌克兰来说是很可怕的，把乌克兰扯进了代理人战争也变成了美俄之间的一个棋子那皮尤甚至还发布了一个针对23国的民调，有超过80%的受访者认为美国干预他国的事务那对啊，美国就本来他就是他们这个军国主义嘛，美国在国际事务当中扮演的角色就让绝大多数的这些民众认为他们在干预这个他国的事务。那其中还有82%的人认为美国已经是过度干预了。所以拜登还继续打算这么做吗？或者是说其他的政客还是乐于这么做吗？我们来问一下赖老师。一个兵变36个小时结束，流血并不多，掉了一架直升机死伤的人数也很少。这样子对普丁来讲当然是松了一口气，可是他也借这个机会解决了瓦格纳这一支特殊的武装部队。这支部队的士兵是能打仗的一支部队。我们看到普丁的处理的手法，第一个有一部分的人解甲归田，另外一部分的人并入国防军，跟国防军签合约，成为一个募兵进来的一个兵员，那么纳入整个俄罗斯的指挥，那么继续在乌克兰东部进行战斗这样的一个任务。还有一支进入白俄罗斯，大陆叫做白罗斯的这支军队，瓦格纳的军队，非洲的瓦格纳还是存在，但是我觉得普丁他同时宣布了2件事情。第一个，他告诉瓦格纳的所有的士兵，薪水不是普里戈金发给你的，实际上是我发的。对，我拿了860亿，从去年5月到今年5月，你们的薪资我给的，我才是老板，普里戈金不是老板。第二个，他告诉你说，普里戈金的公司，他的在俄罗斯的业务经营了，我俄国给他了800亿。他说，我希望你们要把这个钱放到个人的口袋里面。其实这暗示了，如果有贪污的话，那他的财产会没收。那这样的话，普里戈金可能在俄罗斯的财产，甚至在海外跟俄罗斯的政府有关的产业，可能都会被没收。一个没有钱的普里戈金，他本身的佣兵意义就不大了。那普里戈金他的未来的出路该怎么办？我觉得他有几个可以做的事：将功赎罪，那也就是说，这一支已经被俄国，而且被西方媒体界定是叛变的一支军队，所以他在海外的所作所为已经跟俄罗斯没关。俄罗斯不用负任何责任。如果这支部队越过边界进入波兰，去攻打波兰，那么要去接收这个北约提供要给乌克兰的这些装甲车啦、武器啦、弹药啦、爱国者飞弹啦，要准备在这个铁皮上，就是铁路运输，准备装载要运送过去的时候，如果这支部队潜进去里面去攻打，那该怎么办？而这支部队跟俄罗斯无关可是问题就是，当北约的相关的国家受到攻击的时候，或者是他去攻打这个立陶宛的时候，那该怎么办？立陶宛的防线是很脆弱的，那他如果去攻打的时候，北约的国家要不要进来防御？那这又是一个很有趣的事情因为这支部队已经是这个叛军了，它可以流窜。那如果他进入了基辅那边呢？那么去攻打基辅的西部的一些地方呢？所以我觉得未来这支军队的动向，坦白说，我们看到了北约的秘书长非常紧张，整个眼睛一直盯着这支军队。波兰跟立陶宛相关的国家也很紧张，都在盯着这支军队。为什么？因为大家都怕这支军队如果在北约的国家造乱，那北约该怎么办？这个目前来讲，北约因为乌克兰东部已经很头痛了，如果北约的内部再爆发冲突，而这个冤有头债有主，你这个债又不能算在白俄罗斯身上，又不能算在这个俄罗斯身上，那该算在谁身上？北约该怎么办？好，来问亮哥。而且补充白俄罗斯刚得到俄罗斯送过去的核武，对啊，所以你敢打吗？因为大国之间不会乱来啦，小国难讲所以日本是更害怕北韩不是一样，这逻辑有点像我是觉得美国在苏联时代，苏联它预算是够的，那因为苏联瓦解之后，俄罗斯没有那么强嘛，它的 GDP 只有1.7兆所以它这个世界的版图它如何维持
所以他很多没有用正规军就是他有一些灰色地带的。我坦白讲比如说瓦格纳就是其中之一嘛。事实上，类似这样的佣兵，俄罗斯大概有30个左右。不过其他规模都很小了。另外一个就是俄罗斯那个天然气公司，它也有佣兵不过它主要是在守它在各地的设备所以我是觉得美国真的是低估了普京跟这个普里戈金的兄弟关系了这是20年以上的交情。那也包括那个卢卡申科，白俄罗斯那位，他们3个有很多不是用你台面上的那种关系来理解的比如说普里戈金这次好像要发动叛变那普丁也一度说，你如果进莫斯科，我就真的把你干掉这也是真的。可是他后来没有做嘛，没有进去莫斯科嘛。对，那普丁就对他另做安排啦。这就是赖老师讲的嘛，就是我本来正想要做一些调度嘞，那你就去白俄罗斯吧。所以就产生了威慑乌克兰，因为距离基辅只有100公里，那同时也威慑波兰跟立陶宛的作用。我认为这个就是他这种体制允许普丁做这样的安排啦那他也有一些灰色收入比如说苏丹的金矿这个你如果用台湾的角度，你没有办法理解啦，美国也不会有这种东西啦那我觉得最近的西方的媒体真的就是一路唱衰普丁就说俄罗斯大概快内乱普京快下台啦又快政变啦，所以搞得美国民众又士气大振，现在又要支持乌克兰了。美国现在民调要支持乌克兰的有65%，又上来了。他大概就想说，我只要再坚持一下，搞不好普京就下台了。我还听到很扯的，说什么普丁要逃到土耳其。我知道嘛，我跟你讲各种说法，还是说当天他已经溜了啦之类的。我跟你讲，美国这次注定要再一次失望。对啊，就像当初刚开始打到说，什么乌克兰反击到莫斯科去了，就是又开始了。对，这一次呢，瓦格纳的佣兵的兵谏也好，或兵变也好，我认为都是茶壶里的风暴，对整个乌克兰战场是没有很大的影响。因为我们知道瓦格纳佣兵，我们为什么那个佣兵那么多？我们知道因为瓦格纳很会打仗。我们看到俄罗斯的军队在乌克兰战场有没有什么大的战果，什么厉害，经常都是瓦格纳。你看巴赫姆特，我说俄罗斯的军队打不下来，这个瓦格纳佣兵一去之后就秋风扫落叶，硬是把它夺下来，变成这个状况。所以瓦格纳佣兵当然他是打过的这个车臣战争，打过的叙利亚战争，这些老兵他具有这战场的经验，加上这些重刑犯不怕死，他的换叫这冲锋陷阵，一马当先，变成这个样，有这个战果，就是这个普林没有对他有一些适度的，你是不是要给他一个红场勋章，就类似我们青天白日勋章给他？没有给他的一个国家英雄、联邦英雄，就是这样。那没有给他，我认为有很多按照看韩非子的法术式按照以法拿法来治这个治军，再来术，这个术有驭人之术，再来就是势有这个我们知道这种权势，要这个样子，要3个要搭配，有法律要权势，然后呢驾驭这些将领，才能够在战场上为他发挥战力。但是普林在这一方面，我相信他算是跌了一跤。他尤其他的领导威信跟他的信心会受到影响，虽然没有崩溃，但是受到了影响。你看这一次普里戈军，就普里戈军他有打仗，你给他一些适度的人所有的人，我们地球上80亿人呢，就是为了2件事嘛，一个为民，一个为利嘛，都是这样的嘛。我们这个来来往往的江上的这些船，就是为民跟为利嘛，不是吗？普里戈军不是为民为利，为了钱不是为利吗？为了权力不是就是为了权吗？都是这个样子，要刚好给他顺势给他攻下来，给他该给他的给他，你这样子就不会这个分崩离析嘛。那最起码这一次瓦格纳佣兵，你看他在顶峰的时候5万人，那这一次的话已经变成2万5。这一次兵变失败之后，就是落幕之后，现在瓦格纳佣兵只剩下8000人了，因为其他的守兵要不然就解编就跟国防部解约就退伍就回去了，变成这个样子。那对乌克兰战争，它当然有俄罗斯的正规军。俄罗斯的正规军在这乌克兰战争来看呢，本来是势如破竹，后来打到这边消耗战，到时候现在变成拉锯战，打得不漂亮嘛。北极熊不是很厉害，战斗民族不是很会打仗，那你这次乌克兰战争打成这个样子，你对这些瓦格纳佣兵就会，我们讲了，就会对俄罗斯的正规军队，他就会比下去了嘛。他认为你不会打仗，我会打。
变成这种状况。结果他们抢攻，对不对？你的邵伊谷当国防部长，他一天军校都没有读嘛，当了11年的国防部长，会不会用兵？有没有军事背景？没有。欢迎收看《新闻大白话》，我是主持人翟轩，马上来欢迎一下这个阶段加入我们讨论来宾，耶鲁政治学博士、文化大学副教授郭正亮，大家平安。国际事务专家赖岳谦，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前空军副司令张延廷，主持人好，大家好。好，我们看看这个台湾要变成刺猬岛了吗？因为我们今天最新的消息是收到这个军购火山地雷这些签发价书哦，要价台币45.5亿啊，九正专案，现在台美已经完成了签署，采购陆上这个机动布雷的系统。那45亿元，俗称这个火山系统的陆上机动布雷系统哦，将在2029年底前完成交运。那现在这个承建人就讲说，哇，我们这一套布雷系统啊，是要增加不对称的战力。来维护什么台海啊、印太地区的和平哦。那当然，我们看看这个现在美国对于台湾的这些军售也被质疑，是不是要把台湾变成一个地雷岛啊？那王定宇就立刻就是听得不乐意就跳出来就说啊，对岸不攻台，我们就不布雷啊，是解放军什么2栖滩头作战，我们才需要布雷啊没有平常射雷区的可能啊，那一定是这个重量或是金属磁性才会诱发爆炸。那这个火山雷有自毁的装置，所以移雷这个除雷也并不是那么的困难啊。那这是他的讲法，我们等一下来问问看将军是不是这个样子那再来，立委也呼吁要拒敌于海上，来研发万向水雷。现在这个国防部要加速这个无人布雷艇以及万向水雷的一些研发达到拒敌于海上这个目标。那在火山布雷之后，美国又再批准了138亿对台的军售案，包含了一些这个曳光弹啊，还有零件有30毫米这个高爆燃烧的这个曳光弹，还有多功能的弹药以及训练等那现在看起来就是相关的这些训练，也是拜登上任以来这个第10度的对台军售，也是今年的第2次但是问题就在于武器其实是一个双面刃。我们买了那么多的雷，那么多的武器，其实不光是伤害敌人防御敌人，其实也会伤害到自己啊。我们真的要把自己打造成一个刺猬岛吗？还是民进党就是买归买要给这个美国爸爸一个交代嘛，但是抗中保台是要给自己的选票一个交代所以现在连这个夏季旅展很多两岸想要这样交流，旅游业者也好，或是民间想要在两岸的旅游，可是呢，陆委会就是要卡在中间，讲什么？你看现在中国大陆有9个省份75个官员来台湾，这个申请出来，结果陆委会就讲说，参加这个旅展没有必要性，你这个中方官员参加这个旅展那个什么急迫性啊、不可替代性都存有疑虑所以不予许可。人家就觉得说，你实在是没有必要在这种事情上面，然后好像在那边使绊子嘛，或者是在中间从中作梗。两岸这样子一种民间旅游的交流，不是很好吗？当时王国材不是也讲说，希望今年吸引这个600万陆客来台嘛？那怎么现在陆委会你又卡在中间，又变成另外一种讲法那还有呢，杜奕瑾这个 PTT 什么创世神他就讲说，好奇怪最近有好多的粉专无预警的封锁，意在言外的在讲讲说这些的红标警告应该是认知作战可能是认知军演有关所以是中国大陆是来渗透了，然后成立了很多的粉专被检举才大量的消失都在影射这些事情，都在讲说好像在抗中保台的事情那但是我们的国防部国军的这个防弹衣的布料结果从中国大陆买来所以这个郑丽文委员就讲说，我们现在是靠中保台嘛，就是你们民进党一直在喊抗中保台结果我们招标防弹衣这个纤维叠层布织布还有抗弹纤维布这个还有抗弹板的这些案子得标厂商却是好像是从中国大陆买了这些这个抗弹纤维布然后私底下改成了台湾制品之后出货给这些军备局所以又是说一套做一套，自己把关都不是很严格嘛。那黑白集今天讲的更妙了，讲说我们只会抓质量这个词因为前几天绿营的委
委员在那边讲说，我们不可以讲质量哦，质量是一个大陆的讲法，我们要讲什么品质，不能讲质量哦。那可是呢，针对这些词哦，你看去年开始啊，我们就开始对于什么小红书啊、抖音啊，甚至教科书上面讲个土豆都要跳脚啊，就说我们是马铃薯啊，怎么可以被土豆统战？已经开始无限放大这些说法哦。那教育部啊是立刻就说，审不过，马上做任何这个回复都是第一时间。但是呢，对比解放军的军机连续2天飞到24海里啊，我们不要讲说我们自己的军机升空对抗，现在连拉警报都没有拉警报啊，所以这个只抓质量不拉警报，就是现在民进党所谓的这种抗中保台的口号下的一个真实现况啊，就是真的要做实际上的事情没有，但是嘴巴上口水战的事情一大堆。那另外，美国是不是又在拱火？现在拜登又在提到台湾啦，又讲说这个岸田文雄也有警告过，台湾会成为下一个遭到侵略的对象哦。他还反过来要引用日本的话，那这个布林肯还讲说，美国支持台湾要协助这个自卫。那这一点他说，不仅是我们说的，也是我们所做的，都显而易见哦。美国不断的在讲说，我们台湾现在非常的危险，那跟民进党很矛盾啊。民进党不是一直要对外面讲说我们现在好得很吗？然后还叫美国不要这样子讲嘛。那现在美国的众院的军委会也访台，跟这个蔡英文会面。罗杰斯又在讲这个国会，这个美国国会对台的坚持坚定不移，让人家很担心啊，是不是又要来卖些什么东西，我们又要买些什么东西哦？那美国这个美国之音的民调讲，有64%可能投票的美国人认为，美国应该要正式承认台湾。就有64%是赞成应该承认台湾是一个独立的国家，跟中国分开。但是我觉得这些民调的背后，可能应该先问问他们到底知不知道台湾在哪里哦。所以每次就是让弄一个民调出来，就代表他们很挺我们，会不会也是嘴巴上说说而已哦？那台湾只会更危险嘛？你看，连这个中俄的外交现在看起来，普京会不会借着这个联合巡航来这个引爆台海的冲突呢？因为说现在普京在外交上面紧抓着中国大陆甚至派遣到台海来呼应解放军的常态性的军备警巡活动，所以现在看起来普京有可能会点燃台海冲突嘛？这我们来问问看亮哥整体怎么看呢？我觉得像那个布雷车啊，其实国防部也有必要跟台湾民众做解释啊，就说为什么韩国、波兰、德国都不买？美国这个布雷车并不是没有向别的国家推销过，可是到了最后只有台湾在买啊。而且韩国也是美军基地在买啊。那为什么连波兰、韩国当地的他们都不买？那难道他们不危险吗？为什么我们一定要买？是我们被迫吃货啊。这个要回答一下吧。对，就是说我们的军购。有一些当然必要啦，我们也没有意见。可是有一些是不是美国在逼你吃货啊？因为他已经做出来了，没地方去啊，滞销。那请你赶快销一销不，因为据我们了解，就是美国有曾经向德国、波兰、韩国推销过，那都卖不出去啊。那结果我们台湾就全吃啊。我们当然知道它的用意啦，就是说在登陆。然后做紧急布雷嘛，那王定宇讲的是没有错啦，就是说是确定对方要登陆，然后之前大概几个小时做紧急布雷用的啦。那你如果听这个功能听起来好像有点道理啊，那为什么别的国家都不买呢？为什么不买？因为他布雷，你既然会布雷，人家也会有扫雷嘛。对。那请问你布雷的效果，人家一定会用扫雷之后才会登陆嘛？那请问你还留下多少啊？事实上水面也是一样啊，因为矛跟盾嘛，军事就是这样嘛，你有矛就有盾嘛，对不对？那你这个是盾嘛，那人家有矛啊，所以人家也可以用扫雷的装置先把你布雷车的东西都给你清光了啊。那也许你就因为这样争取到1-2个小时啊，因为这个主要的用途是在。延缓对方的登陆的行进的速度嘛，它主要的功能那如果对方笨一点，你就造成一点伤害这样那可是这个东西坦白说，矛跟盾的关系在全世界大概都已经有了，所以很多国家会觉得你用这个有用吗？比如说人家真的要登陆，搞不好他先用比较
用一些高炮啦，先把你这个地方先清除，清除那个场地上的障碍，人家才开始登陆嘛。对啊，所以我是觉得国防部有必要做解释啦，就是因为这个布雷车，我坦白讲，我第一时间我听到，我就觉得是美国在塞货了，就是它全世界都卖不出去嘛，所以只好找台湾来买，那因为取代性的功能太多了，是你不一定要用这一招，你有别招啊。那我觉得我们台湾很可能在未来几年内都会有一直被塞货的状况，就真的是我们的采购的优先项目吗？因为这个布雷车这个项目，据我了解，本来就不是优先项目，是被塞进来的。所以这个是不是我们国防预算也有限啊？要买东西是不是可以更坚持一点我们自己的立场啊？那我觉得另外一个就是陆委会拒绝这个9省75个官员来啊，人家搞不好是来考察之后要准备放陆客过来，对啊，为什么你连这个都要阻止呢？就因为是台北旅展不是你主导，是不是？这个如果是行政院的观光局办的，他一定准的。那就因为这个是蒋万安办的，所以他们大概就不高兴吧。我觉得就是这个啊。可是你如果就工人来讲，可能对方真的是来踩线啊，先了解一下他们可以放多少人过来啊。那这个不是也是台湾旅游业的需要吗？对啊，对不对？我觉得我们陆委会坦白说啊，很多都是用我有没有角色这个角度在思考了。比如说陆生来台交流，如果是他办的就可以，马英九基金会办的就不行。这个旅游展如果是他办的就可以，台北市办的就不行，就是这样啊。所以陆委会现在什么都说 no 了。来问一下赖老师。我简单的说一下布雷车哈，布雷车的目的，它是想要迟滞一些陆地上的一个登陆作战啊，或者是迟滞部队的进展的一个速度。但基本上来讲，如果说在部队的运动路线上有扫雷的一些设施，所以很有可能很快的就可以把这个路障，就路上的这个地面障碍就做清除，然后部队还是一样可以快速的通过啊。但是你的布雷区。可是对于当地居民来讲，就构成生命上的威胁了，因为你一步出去以后，当地的居民在这个地方的生活，也就是我们台湾的民众，那他开车误撞到啊，这压到这个布雷的东西，造成自己的伤害，那这个损失，这种伤害就很严重的，因为要迟滞部队作战的这种效果并不大，这也就是为什么很多国家评估以后发现这款武器不是好东西。美国常常会生产很多很烂的东西，卖不出去，最后他们自己的军队不太想用，然后怎么办呢？就往这个台湾这种冤大头，尤其是像民进党主政的台湾这种冤大头来到货。台湾目前来讲，民进党就拼命的买，一直买。那买了以后，他自己幻想说，这样的话就会造成对方这个很大的恐惧，那么就不可能两岸之间发动这个战争。我觉得这个有时候也是一个笑话。我们看看近代的战争的经验来看，稍微远一点的，我们注意到的，例如说美国去打这个第一次的波湾战争，1990年代的时候啊，那个时候这个伊拉克入侵科威特。然后美国要把把伊拉克的军队赶出去，轰炸了6个月，就是不断的轰炸，6个月以后，地面部队再进去，48小时解除了，就是控制了整个区域。我们也注意到南斯拉夫，就塞尔维亚南斯拉夫的时候，美国没有出动地面部队，就不断的用空军精准的打，不断的打完了以后，这个塞尔维亚也撑不住，也就投降了。那换言之，也就是说，两岸之间这么近的话，那解放军如果在很短的时间内取得制空制海权之后，他不一定会在第一时间把地面部队就投下来了。其实把台湾的所有的防御系统、军事基地不断的进行精准式的一个攻击，包括用无人机，包括用导弹，包括用战略轰炸机，不断的去，甚至包括用舰载或者是用舰载机，或者是用舰炮或者是舰上的导弹。把台湾的这些军事上的这些几乎都把你瘫痪以后，那之后再进行那个登陆作战，那当然情况就不一样。所以我觉得民进党基本上来说，他们的幻想其实是很难站得住脚的，因为不会在我地面上还不干净、还不安全的时候，我就第一时间就把地面部队投下去。很少战争是这样打的。
另外，我觉得旅展的问题啊，台湾的服务业、台湾的观光旅游业真的很需要大陆的陆客大量的来。对，台湾的已经等很久了。我觉得民进党没有理由再阻止大陆的旅客来到台湾，振兴台湾的经济。另外一个部分，台湾的旅行社也真的很想组织台湾的这些游客到大陆去旅游、去观光，而且以现在的这个未来都是直接跟这个Master 卡或者跟 Visa 卡直接绑定，不管是支付宝也好，或者是微信也好，那微信支付都绑定以后，台湾的旅客到大陆会更加的方便。我觉得在这个部分里面，民进党真的要为台湾人好好想一想，也为台湾的业者好好想一想。最后，美国对台湾的问题从来不明说。不明说，其实明说了都不可靠，何况不明说，那就是在那边玩弄台湾人。我觉得在这个部分，我们台湾民众增量也比较重要。将军，对，我认为这个M136火山布雷系统不适合台湾，因为这个已经打到陆地作战了。我们这个作战构想，重层拦截、有效吓阻是这个样子。重层拦截，你源头制压、远程摧毁、源头打击，你都没有去做。第二道的防线呢是整个台湾海峡，整个台湾海峡140公里到300公里，平均的宽度是150公里。你这个在海峡怎么没有去歼敌呢？你滨海决胜也好，海峡歼敌也好，都要去做啊。第三道就是我们叫做滩岸歼敌，滩岸就不要让他上岸。敌人一上岸建立桥头堡，或者是空降或者直升机的机降完毕之后，你要台湾去打，那时候很难去扳回来。你要重成的在3道防线中赶快去做。不能说到台湾到本岛，台湾哪个地方台湾不适合城镇作战？哪个县？台湾的汉光39年以来，从来没有在哪一个县市办过城镇作战演习，没有，从来没有过。你现在突然买一个火山布雷要做什么？我们一定要有作战需求，做需。我们这个军购它有优序的，怎么会火山布雷系统跑到前面来了？这个逻辑在哪里？你这在台湾哪个地方适合火山布雷系统？没有嘛？你到时候没有空优了，没有海优了，要在陆上作战，自己作战的态势完全不利的状况，非常恶劣的状况。这个为什么会这个样子呢？场景不能这样设计嘛？我们要用兵的要有主动，要有积极用兵，要设这些主炸的这些防线。我们怎么会设在自己本岛？台湾人口密度那么高，一直在这个平原地区，工厂大楼那么林立。怎么适合在那边做城镇作战？不适合的，不能这样做。人口密度太高了，怎么会？大概就亮哥所讲的，要吃货，卖不出去了。台湾你这个时候来啦，这是交给你了，那我们照单全收。问题是我们国防预算有限呐，我们的这个军事投资6000多亿去买武器了嘞。你看，那我们你还把火山布雷系统放在那么前面，我认为这个买在这边，你还要去仓储，还要去管制，然后又在这个整个是战略。整个构想是错误的地方。另外，我们讲到就是攻击到了我们24海里，我们也要积极作为啊！怎么可以到我们24海里呢？怎么没有做近端拦截呢？他这样24海里101看得好清楚中央山脉整个看得非常清楚24海里，那我们没有作为。你这样子没有作为的话，你没有任何作为，那不是吹牛了？我们空防在哪里？你这样的话不是就是战略退却、委曲求全、卑躬屈膝？军人怎么可以这个样，让敌军到我们24海里上空来了？全台湾一览无遗啊！尤其是呢，垂直能见度非常良好的状况之下，那变成我们在帮他们做认知作战。我们该积极的把它抵回去嘛。最起码我们把它抵到海峡中线这边都是我们的嘛。我们还有外岛、金门、马祖、乌丘、东引都在我们这边呢。我们是不是也要派飞机到我们金门、马祖上空去威力征询一下？提振一下军心士气嘛，不然轻轻被人家压到这个样子。我认为我们要有积极的作为，才是务本之道。